睡着了呢？撒手撒手！别睡了。你知道你睡觉一直打呼噜不？还流哈喇子，整我一身。不好意思啊。那你能让我下车了不？下吧。走，什么人呢？哎，住个站了吧？别让我再看见你啊！你好，这前面排阵长队，这是排队领鸡蛋的吗？是做核酸的吗？这怎么是你呀？免费的。等什么时候没人了，你不在了，我花钱再来做，拜拜。